那么接下来我说第三件意味深长的事情，什么事儿？北宋灭亡之后，赵构成了南宋的第一任皇帝，宋高宗，可他没有儿子，唯一的儿子叫赵姬，很小的时候就夭折了，所以赵构死前呢很困惑，啊，我到底把江山传给谁啊？这是我当时建议说了，要不您把皇位传给侄子吧。赵构的决定却让所有人都意外的惊呆了，他说我的这些侄子啊，我谁都不能立，我要立我的堂侄。堂侄是谁？是宋太祖赵匡胤的七世孙，叫赵慎。事实上赵构也确实把皇位传给了赵慎，也就是南宋的第二位皇帝宋孝宗。哎，这个奇怪了，按照血缘关系的亲疏远近来看，赵光义后代才算是本支嘛，赵匡胤的后代才算旁支嘛，赵构不立本支立旁支，这几个意思？原因很有意思。话说金兵又一次南侵，赵构与孟太后分别逃亡，孟太后在逃亡途中做了一个奇怪的梦，史书上没有详细记载梦的内容，但是事后孟太后八字算命术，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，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，居家风水布局，灵符法师。道长微信2088-2988。后果赵构写了一个命令，史书记载后唐敢逆风，逆问高宗言之，高宗大悟。之后赵构就坐起来，挑选太祖继承的位置。那么宋高宗赵构到底知道了什么呢？不管他知道了什么，从最终结果来看，孟太后做的那个梦一定跟宋太祖宋太宗之间的皇位传承有关系。可见赵匡胤传位这件事，虽然赵光义自己说没问题，但是老赵家的人心里都清楚，都有一本账，是吧？故事说到这儿，有人可能也有疑惑，就前面你不是说赵匡胤兄弟俩关系挺好吗？既然关系不错，弟弟又怎么会动这个谋朝篡位弑君的心思呢？哎，没有错，早期的时候赵光义为哥哥继位以及治理江山立下汗马功劳，可是后来啊他变了。我们知道北宋的都城本是在开封，但是在开宝九年他想迁都洛阳。为什么迁都洛阳呢？公开的理由是开封啊地处平原，是个危险河口，而洛阳东有虎牢关，西有函谷关，相比开封要安全很多。但是除此之外，赵匡胤迁都还有一层目的，那就是削弱赵光义的势力。那么当时赵光义的势力到底有多大呢？说起来还挺吓人的。自从北宋建立之后，赵匡胤对于这位弟弟那是倾尽心力来培养，不仅提拔他担任要职，而且每次赵匡胤离开京师啊，都会安排赵光义镇守后方。当时赵光义在京师的势力势力强于跟国家，但是有人的关系远远超出了赵匡胤想象的，甚至达到了开封城内可以一手遮天的程度。赵匡胤心想，如果一旦自己归天，皇位很可能就会落入歧途，因此想通过迁都来削弱赵光义的势力，而这一点赵光义心里门清，所以呢他极力反对。陛下，三千国中劳民伤财，于国于民都不利啊，是陛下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。燕京地处四平，无险可守，一旦铁骑来犯，怎可保江山社稷的长治久安呢？臣妾以为国家能否长治久安在于陛下之德，而并非必是解药。您看，为了阻止皇帝迁都，赵光义连在德不在险这种话都说出来了，可见他是有多么的不想迁都。历史上赵匡胤是一个非常精明的皇帝，他在做任何决定之前呢，都会仔细掂量掂量事情的前因后果。如果他都用迁都来防范弟弟夺权了，又怎么会顺从的将皇位传给弟弟呢？当然了，以上只是后人从一些史料当中捋出来的关联，真相究竟如何，还有待继续探究。